多的废气有关联吗？挪威贝尔根大学就对北欧男女做了调查，发现卧房紧邻大马路的男性打呼几率会比较高，而女性容易在白天爱困。学者认为可能是空气污染造成了呼吸道发炎，睡觉的时候打呼，而女性枕边人呢被鼾声吵得睡不好，所以白天才会想睡觉。尽管这只是初步的研究，但国内医师也认为空气污染确实会对睡眠造成影响。睡觉时鼾声大作，吵得同房的人全都睡不着。到底是什么原因造成有些人特别会打呼？有研究发现，恐怕跟吸入过多的废气有关。挪威贝尔根大学调查住在北欧城市的1.2万名男女中，25%的男性每周至少3晚鼾声大作，而女性有25%整天都想睡觉。他们共同特征都是住家位在大马路边或卧室紧邻高速公路，怀疑打呼就是空气污染导致。打呼的这块之后，发现说，鼻子不好的病人的比例几乎有80%以上，几乎很多人都是鼻子不好。国内医师也认同，因为空气污染首先导致过敏、鼻塞等问题，长期下来连喉咙都会发炎，最后连肺功能也下降，导致呼吸功能衰退，睡觉时就容易影响呼吸，造成打呼。肺功能下降的话，晚上的肺功能就是呼吸的那个换气的功能就不好，不管是打呼还是睡眠呼吸的品质都会更差。路上汽车呼啸而过，不止噪音扰人清梦，废气还可能造成打呼问题。虽然研究初步结果影响睡眠的直接关联还有待证实，不过也让人再次重视空污问题。记者谢宏、谢安阳台北采访报道。